许多个初体微数的小学校，资源虽然够少，不过考场嘅编排许多人咯。有嘅学校为初度发展，而能够开放嘅学风，为尽量降低功课嘅压力。从新竹北埔嘅太埔国小，韩国苗栗公馆嘅葵康国小，日本学生嘅培养音乐方嘅兴趣，也算带领学生嘅主动发现问题，自家去寻答案。也唔单止上嘅家长带声音呢。跨体系统，也得社会教强调以人为本的全人教育，也应托学生的向各多方面来发展，帮助事业。从年前认识看出来，两个后生学习的精神同好，也先逐渐培育公判民间的信仰小学。被部向太强国小后生研究出来后天音乐，各方规定后生到学校六年之内，也好要亲某一种乐器，希望学生对学校音乐是培养兴趣，来主动学习涵盖多年的历史。翻开日本高年生学生作文研究报告，编排不单向东侧，当分报告还当有硕士论文的模式。两十年前，太平国小的新生同研究所的教学方式当然较好来教。本高年生学生对发现问题前答案的过程地度，好像完全表达自己的想法。我研究的是东方美人茶，然后第一次去访问别人就觉得很紧张，然后就是要克服这些困难才可以就是做到研究，然后我觉得那时候我收获很大，因为现在今年我又在做研究，然后今天我还要去访问别人，然后我现在已经知道该怎么做了。我们这边没有哪一个是第一名，而是他们会说哦，谁他的什么很强，谁是什么很强，所以他们会看到多元智能每一个人的强势在哪里。同学大家早。教育强调学校地图没怎排名的，还有苗栗公馆开矿怪校。就算开会的时间到了，学生活动更减少，向全学校的师生报告。虽然看起来有点自制，不过学生透过轮流来做主席同十年的方式，持续在训练台风，没好事次次。不过亚在那边学生诶，尽量比有乜嘅东西就比乜嘅东西高，第二高。教当中会学很多东西，不过也得为学生的学东西啊，绝对莫排名。两间托派教的时候，做下强调，托老师认为应该培养学生技能以外的兴趣。安尼开放风气，未得到父亲乡镇家长的认同，国开始也没带声音来量读书，让他们有比较快乐的童年。那主要就是觉得说，里面的环境就是很开放，那老师也是都很接纳小孩子，可以让他们比较快乐的学习，快乐的成长。然后我觉得小朋友在这么小的年纪，他并不需要去给他太大的课业压力。你的人格如果在这个时候成长不好，你到了长大再来补是完全来不及的。对，可是你长大了，你要来学任何东西都来得及啊。两苗栗开矿国小，所以就是把矿五届学生来退休。不过，今仔是故意系彩铁的学生。泉州太平国小全校教的学生，对本来念书外界，当年增加12%，而且增加到100%外界。同到家长讲，就见到见多年次都讲，社会教的学生人数较少，师生同家长的沟通没有较好。每部学生对当年的发展地图，前出千度海学习模式同兴趣，来前到千号的发展方式。